没事。看看你咳嗽，包药了吗？我没包药，就这些天在咳嗽了。包点药吧，你还咳嗽你也不吭气儿，这小瓜也没回家，要不如咱去包点药去。我没事呀，我喝点水就好了。啥没事儿，喝点水就妥了。咳嗽这个才个逮住，赶紧去包药去。咳嗽的很弄，还不好治嘞，停几天了，你屋漏中不好治。没事，我抵抗力强，没事。呀，赶紧去吧，彤彤恁姐要带出去玩去了。咱俩赶紧去包去吧。你看那一次咳嗽了，咳嗽多长时间？越咳嗽的很都不好治呀。没事妈，不用操心。你不一会儿上次咱买有梨嘛，咱炖点梨一吃就好了。啊，别洗衣裳了，衣裳搁这吧，还赶紧去包点药，光吃梨不中。呀，衣裳搁这吧，回来再洗脱了，走吧。真的去啊？啊，走吧，吃梨子糊了一样。吃梨子了，你看这衣服有点葫芦眼了。咱咋去呀？开车吗？哎，车了，谁开走了？不会是你姐要开走了吧？那咱少等会儿。回来了。哎，咋的吧？今儿人家车开的到啥时候到？我给你干去呀？咳嗽，可包点药去呀。上哪包药了？去隔壁村吧。那中午你去吧，哥。不到你去不去？我现在你下去。咳嗽要是咳嗽的很弄发炎弄，咱那个吃那梨了啥了都不中，你得滴点喝药得消炎，得叫炎消下去。走吧。走吧。做好了吗？好了，走了。走。可可，你叫彤彤为啥不跟咱去？那为啥呀？恁姐爷不是给他买个车，没电池，正这恁姐给他买个电车，车跟着恁姐。他只是想玩车，那个他不跟咱一块去呀？那肯定了，他不新星嘛。这没人啊。等一会儿吧。等会看看人回来了。今儿为啥不开门哈？每人老是春节过他都开着门，今儿咱来了不开门。走吧，滑地儿吧，你看人家这没人。你走啊，走。吃啊，就头头是不多喝点水，不用吃那还是吃，不用吃那上火的东西。中啊。多喝点白开水，赶紧回家药喝了。好。那你放着吧，一会儿都我打。呀，你赶紧喝药吧，我要打那头。真冷啊！妈呀，看看这个是老王买的辣条呀！还吃辣条嘞？可可都上火个喉咙疼咳嗽的，你还吃辣条？咋的？我不吃了，我喉咙疼，我这不正喝了药了，上火了。买瓜子儿就你爱吃的瓜子儿、辣条，现在你买个牙刷。牙刷哦，该换牙刷了。啊，你没牙刷不中呀，你买个牙刷呀。你吃吧，我都不吃了。你要不吃了，你看我要打开了，我也不吃了。那你平时多喝点水呀，这儿包的药都喝点药吧。俺几天起来了，喉咙可疼，也很咳嗽，所以去包点药。是不是人家和你洗澡了呀，导致这咳嗽？我也洗了，我都不咳嗽。还是上火了，你医生说的得多喝点水。那中啊，你听医生的，医生让你干啥你干啥，包2天的药吧。呀，3天了，我以为2天的呢。那喝吧，喝了不中，胃都好了，喝了。别叫可可吃上火的东西了，多喝点水。哎呀，我在那去喝买点辣条，我这药没的，哎，那算了。